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后甜目屎四淡水，台语安尼写，后甜目屎四淡水。后甜就是悲伤讲袂出话，就是华语的哽咽。目屎四淡水就是靠甲，规个面拢是鼻水甲目屎，就是华语的涕泪纵横。伊见讲过去，但是若讲到过去，就后甜目屎四淡水。后甜也就是脑梗啊甜甜甜。伊讲到伊个囡仔互苦毒，是讲甲脑梗啊甜甜甜。过来目屎四淡水，伊知影伊个老爸总算平安度过危险期，是靠甲目屎四淡水。后甜的甜把甜，这位艺术家的用色真把甜。小莲刷到一礼拜的大雨，甲水库的水补甲真把甜。过来田涝，涨潮就是田涝。做风台阁拄着田涝，结果出大水咯。涨潮是田涝，退潮是可涝，就是退涝。讲可涝的引力真大，大甲会当甲海沙堡的大粒石头带入去大海。拄开始退涝的时阵，台语讲可涝头；退涝退了的时阵，台语讲可涝尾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后甜目屎四淡水，实在真趣味。